好，咱们的云之手无人零售店系统啊，开课讲什么？我们今天不给大家讲，哎呀，你做一个无人便利店、无人零售店有什么好处，对吧？我们不讲这个东西，因为这东西讲给谁听的？是讲给 C 端客户听的。C 端客户就是我们说的直接经营的店主。对于我们这种源头的技术开发公司啊，要一家家店主去给他讲，去跟你说，哎呀，你要把店改了吧，有什么好处？这个太费时费力了，对我来说，这个工作量太大，不适合。那么我们要面对的是什么？我们要面对的是 B 端的，也就是说，对于整个的云值手哈，他已经有了基础的认识，或者说他正在从事这样子的一个职业，要么你是某些品牌的这个员工，对吧？或者说你是某些品牌当地的代理，或者说你是自己已经在使用的用户，对吧？你这些角色都可以。也就是说，你已经是认可云值手了，你认可无人零售这个赛道，你想要在这里面去继续发光发热，想在这个赛道里面去收获更高的价值，或者说我们叫做权益，对吧？附加价值、增值服务的时候。好，我今天这种视频就是专门针对这样子一类人群的。我给大家讲的是什么？讲的是你想在无人零售里面，对吧？我们说的最直白的去赚钱，那这个时候你需要什么？你能遇到什么？区别是什么？对吧？你首先需要你想做这个事情，我们说的你需要做无人零售，你就需要有一个工具，这个东西工具叫什么？叫载体，对吧？你需要有这样子一个技术手段。它其实叫什么技术手段？你需要有这样子的工具，你才能够去做这个业务。甚至于你也想自己用，你也需要有这样子一个工具，这个载体承载了整个无人零售的。其实它就是我们说的云值手系统嘛，对吧？你需要有这样子的一个系统。好了，这个时候你肯定你有了基础之后，你愿意去找，你去网上一搜，投钱多的。那个融资啊，愿意广告打得响的这些公司，对吧？某店啊，对吧？某客啊、某云啊等等这些，你就能找得到了，有好多。那这个时候我来跟你讲，你看到我和看他们，我们两个最大的区别是什么？你除了我之外啊，他们都是给你提供的叫云值手的服务，我们叫劳务派遣一样的啊，其实叫劳务了。我给你提供的叫什么？云值手的技术，也就是说他们。能给你提供云值手服务的前提是找到了我们这样子的源头的技术开发公司，给他提供全套解决方案，在技术层面上，然后呢，他才能去做服务。服务其实就意味着他是做运营的，对吧？就是做运营的。那这个时候呢，就是他来把游戏规则定好了之后，来去做我们说的招商加盟。这个特别前几年呢，你要去做加盟的话，还需要比较高昂的加盟成本、加盟费用，但是实际上最终的结果呢是，这些花了大价钱去做招商加盟的人哈，有80%的人可能都不挣钱。为什么？要么自己的资源不到位，要么自己对自己能力盲目乐观、自信过头了，导致于达不到预期，要么就是被割韭菜了。这是最直接的哈。我们说的服务型的业务公司，那这个时候呢，我们作为一个技术型的公司呢，我给你提供这样子的技术，你理解为你们大家提供服务的人啊，A B C 品牌，他们都是在去淘金的。我干什么？我来给你提供产值，我教你怎么去淘金，对吧？我把我的成熟经验、我的运作模式、我的成功的经验模式复制给你，我手把手教给你。那这个时候你可以去提供运营，对吧？你来有我的技术跟我合作之后，你可以自己去做运营，你可以去做工程，你可以去做产品。你可以去做服务，我都提供给你，对不对？你缺什么，我给你补什么。我们很简单，你说你卖产品，对不对？如果你就是行业那个从业者，你有自己的渠道，有自己的供应链，我们整套系统里面的这些硬件产品，你都可以自行采购，对吧？我给你采购标准指引，你自己去采购，因为我们是硬件全兼容，这是我的优点啊。别人做不到啊，对不对？你要去做工程，对不对？我给你提供完整的解决方案，以工程类的方式。工程是什么？就是针对一些连锁店啊，对吧？大型企业啊这些，它要求数据要求比较高啊，这些它需要的是独立私有化的部署，对吧？那么他把这个系统要买断也好，独立部署也好，我能给你提供啊。你去找的这些运营服务商，他能提供吗？他提供不了。所以说我能给你提供工程量的支持，对不对？你去谈嘛，谈完了之后找人施工、安装、调试，对不对？我来给你提供远程的配置等等。
服务，对吧？你说你要去提供直手服务，你也不想去建团队，你可以委托给第三方。我们有很多客户在自己运营，他都有客服团队，外包出去就好了嘛。你付出的是2%就好了，这是你的成本，不需要了。游戏规则你自己定，你做得大，你可以自建客服团队，对吧？或者说让你的客户自行值守，我们来给他提供这个东西。好，这就是我说的，你在这个层面上面的灵活自由度做得非常之高，做得更高。同时，对吧？我们是合伙人制度，合伙人制度的意思是什么？大家公开透明、开诚布公的去告知你成本，为啥呢？我们叫成本公开。谁敢给你成本公开？我们敢，为啥？因为所有的底层技术都是我开发的，我是真的源头技术开发。你说运营商能给你公开成本吗？他没法给你公开成本啊，对不对？所有的他告诉你都是他自己，都是他自己去做的，但是呢，他是有隐形成本的，因为很多东西都不由他自己说了算，他也是有游戏规则要遵守的，但是我们不一样啊。对不对？我给你，特别是硬件成本，对吧？我每一个的采购成本，你都可以自行采购，所以说你不用担心了，我也不挣那么多钱，我只挣我们自己该挣的那个钱就行了。我们要的是什么？我们说的现在是属于整个行业的跑马圈地时代，我们要的是要把这个赛道做大，也就是说规模做大，规模做大了之后，我们好建设我们的生态，后面挣这个钱。所以说，在云值守阶段大家的运营商要去挣什么招商加盟费、卖硬件、收管理费等等这些东西，或者说还要去收6%分润这些，我们通通不要，对吧？我在颠覆它这个行业，这些东西运营服务商的通通归给你我们的合伙人，你自己去想办法，你想怎么玩怎么玩，但是我通通不要，我就给你提供技术输出，我要的就是什么？我要的就是规模，当然我也不可能不挣钱我们就是说一个店1块钱就 OK 了，就这么简单。所以说我给予了足够的空间。我还给予了足够的成熟的运作经验给大家，目的是什么？目的就是在各大城市、各个地方都有我们的分支，大家一起来把蛋糕做大。后续我们的生态链这个是挣大钱的，才能 OK。我们面对的竞争对手是什么？我们面对的竞争对手就是市面上你能看得到很多品牌靠模式、靠套路，然后来做的，特别是什么？特别是那些我们说的融资客，一旦钱烧完了，资金链断了，他玩不转了，要么他把公司打包卖身卖走了，要么就自然而然的跑路了，是不是？那怎么办？留下来这些店要不要运营呢？这个时候我们去捡嘛，是吧？我们就扶持这样子的一些伙伴们去把他们店接收过来，我们去运营因为我们给予了你们足够的空间，足够的包容度，对吧？然后你把后备的技术交给我，我是专注于做技术的，所以说我们对于运营市场上面我们是很薄弱的，我们也不想参与其中，我们只希望跟我们的合伙人一起共同的手拉手的一起往前走，把这个蛋糕做大。